今天的主题是有意向的生智念。在开始禅修之前，你可以选择做一点简单的伸展运动，或者是拉筋，做几次深呼吸。一般在南传佛教的教戒里面所听到的资讯是不断的回到当下修学正知正念，或者是不断的把注意力导向像是鼻端的触点，身体的某一个部位。那我们如果看原始经典佛陀他指导禅修的内容，你会发现到佛陀他指导禅修从来就不是为了专注而专注，他的专注是有导向的，他的专注是有道德的内容的，他的专注是为了要引导更加善巧的活动，或者是超越活动。举一个例子来讲，佛经里面他所讲的正知正念，他经常是为了要防止五盖，或者是要去除掉五盖而修学正知正念。也就是说，你的正念的功能是提醒自己，好比说要预防像欲贪、像嗔恚等等的盖障，让他们不要有机会发生，然后让已经渗透到你的身心，有可能已经开始盘踞你的身心的那些五盖，它能够松脱，它能够瓦解。同样的，佛经里面他所讲的四念住，那个四念住几乎你全然看不到那个为了专注而专注这样的内容。那个四念住它是为了要像是开发十六圣行，像是开发七觉知这样子的来修学四念住的。今天我们就来讲解一下修所谓的身念住，就是说把你的正念、把你的正知导向身体这个范畴，它的意向、它的目标、它的导向是什么。在开始的时候，你可以多花一些时间去调整你的姿势，调整姿势的过程本身就是身念住很关键的一个部分。我们平常我们姿势的呈现的方式，好大的一个程度，那个就是我们在世间呈现的方式，那个不只是给外人、给世间看到你是什么样的一个人，你是以什么样的气质，你是以什么样的气势呈现在世间，然后同时你的姿势也是自我观感它的呈现的方式，你是怎么样感觉到你自己的，你是怎么样认知自己的，你的那个自我感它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呈现在你的内心。所以如果你多花心思去留意你的姿势，像是端正你的姿势，那就像是端正你的心一样，
那个是神念住最起码的意象。神念住它就像是所有的念住，就像是所有的原始佛法里面禅修的技巧，它不是为了专注而专注，你不是只是活在当下，感觉着你身体的触感这样子而已，它是有可能有浅有深，有短期有长期的目标，像一个即刻的短期的目标，就是用一个比较善巧的方式来呈现于世间，然后呈现在你自己自我观感里面。这个呈现它是需要雕琢的，也就是说你要留心去觉察现在你使用肌肉的方式，或者是你呼吸的方式，你把当前的这个坐姿或者当前这个动作组合起来的那个过程，你在雕琢着它。雕琢的意思就是你调整着它，观察着它，然后再调整观察，同时你会发现到它的效应，好比说其中的一个效应可能是你当下的身心感觉是更祥和的，你的身体是更从容的，身体是更放松的，身体是更充电能量的，这些都是好的目标。你可以选择任何的一个类似这样的主题作为调整你身体的目标，像如果你是一个比较惯性于昏沉这样的禅修者的话，很有可能你的呈现于世间的方法那是欠缺某一方面的能量的，有可能你的身体内在的能量管它是被凹曲，它是被阻塞，它是没有被留意的疏通，变得通畅的。那你可以针对性的在调整你的身体，那个过程，你把你的目标是定在，让那个身体它是开通，是端正，确保你的胸腔它不是崩塌的，你的这个身躯、那个内部、五脏六腑，尤其是你心脏的部分，它不是被挤压的，它不是蜷曲起来的，然后在修这样子的身念住的过程，在修这样子的身智念的过程，你可以是特别的有活动性的，也就是说你不用急着要进入到特别安定特别安止的那样的一个状态，你可以先把一开始的目标是定在于如何把这个身体里外的这个活动方式把它调整得更善巧，所以更能够帮助你身体体验到那个逐步在加深中的像是安详感，像是从容感，像是阳刚的气魄，像是那种端正勇猛的感觉，像是那种疏通通畅能量能够广泛充遍全身那样的状态，任何的那样的那个状态都可以的。让你的姿势能够呈现出一个
健康的、勇猛的，或者是从容的自我。这个部分太重要了。如果你平常伴随着你的那个自我感，它是充满阳光的，它是充满正面能量的，它是不需要隐藏的，它是可以抬头挺胸，充分的流露。那个对于你的气血循环，对于你的自信心，对于喜乐感的产生，它都会有直接的帮助。佛陀他所教的非我的道理，并不是从头至尾的否定自我的，而是用心的去观察当前的动作，善巧不善巧，建立在这个基础上面，对于那些不善巧的，你要懂得调整它，你要懂得抛弃它，你要懂得瓦解掉那样的模式。特别是那些习惯会驼背，习惯身体的姿势它不是端正状态的，你可以起码在现阶段的禅修里面，把调整你的姿势当作是你的最重要的功课。然后这个调整你的姿势，让你的身体变得端正，意思并不是要你硬邦邦的，好像在行军一样的，不断的把自己塞进一个绝对的、决断的、教条式的那个框架里面。这个过程它可以是很活的，你不一定是从头到尾你都记得要挺胸，你并不是要把自己锁进一个动都不动的挺胸的状态。你可以从下到上，从上到下，从里到外，从外到里，在一些关键的地方去看一看怎么样能够调整你的姿势，以便利你达到我们刚刚所讲的那些目标。像是什么样的检查的方式呢？好比说，你一个可以检查的部分是看看你的横骨，它能不能够透过前倾，然后而导致你的腰椎的部分，那个弧度是更明显的，让你更容易觉察到的。如果你在这个区块里面做这个调整，特别的有感觉，特别的感觉到这样的这个调整，对于你达到那些功效是特别有用的，你可以多花时间在这里。你可以专心的只做这个，或者是你可以再移到下一个区块，下一个可能你要练习的要领，像是确保你的胸腔它不是塌陷的，它不是被隐藏起来的。看看那个佛像里面的佛陀，他的胸腔胸肌是发达的，他是挺胸的，他的那个胸腔的部分不是被压缩的，是能够把那个内心不管是热情或者正面的能量流露出来，分享给别人，那样子的体态。如果这个区块你在调整的时候特别的有感觉，特别的能够达到你所要的那个功效，你可以
多花时间在这里，甚至就是专心的做这个部分的调整，或者是你可以在一到下一个区块，下一个要领，像是你的两个手背它下垂的方位，那个下垂的方位如果是倾向于往前下垂，朝着你身躯的前方下垂的话，你很容易会驼背，你很容易身体的前半部它是被压缩的。你看看能不能够调整你的手背，所以它下垂的角度是在你的两侧，或者是在你的身体的后方。同样的，你可以多花时间在这里，或者你可以很自由的移动到下一个技巧，下一个区块，下一个诀窍。像是你可以留意你的头颅，你的脖子，如果尤其是你习惯性那个头是往前倾的，或者是往下垂的，一样的那个姿势特别容易会切断掉那个脖子内部的一些关键的能量管，所以你要怎么样的让那个脖子，让你的头颅是更端正的，放置在你的肩膀的身躯它的那个中心核心的地方，所以你的头它不会往前垂。有要的话，你可以把你的注意力带到其他的区块，其他的要领，像是你呼吸的方式，你这个呼吸的方式真的在用心呼吸吗？你能不能够让这个呼吸它的效应是能够活络你的神经系统，是能够安抚你的神经系统？看看这个呼吸对于增益当下的氛围有没有帮助。许多不一而足的技巧、区块、诀窍，像刚刚所解释的那样的方式，这样子移动，这样调整，这样子观察。佛陀他说教导的禅定并不都是锁在单一的所缘，绝大部分他所教的禅定的内容都是针对着一个模式的，所以生念住它的模式就是针对着你的身体当前，类似像我们刚刚所讲这种全体全方位它的状态，你的目标在此刻并不是要达得念头死的。如果你那么快的修行就要修达得念头死，很有可能你忽略了那个隐藏在你身体的盲点里面的那些像紧张，那些不善巧的动作。佛陀他所教的定不是为了专注而专注的，而是让你能够更精准，更心无旁骛的去调整你的行为。再一次的，那都是有道德的内容在里面。
不要那么急着要冲向那个打得念头死的状况，多花时间去培养自己的观察力，那个审核的能力，调整的能力，这些都是修行里面关键的工具。你只有有了精准的审核的能力，调整的能力，你才会真的知道佛陀他所讲的苦是什么意思，不是一个教条的决断的悲观的苦，那是一个精确的有内涵的能够评估的，对于价值，对于取舍，对于趋向有清楚的分别心，那样子的智慧的。当下这个身体，从一个角度来看，它是有意志的，也就是说它会跟着你的意志呼应，它会跟着念头呼应，它会跟着你的注意力而呼应，它是一个这样子的有机体，它是这样的一个正在新陈代谢，然后不断的在对应着回响在你神经系统里面的那些讯息。也就是说，如果你这样子贴近人的身体，你是正念相继的，那么你的这个正念，你的态度，包括你的安详，你的从容，你的放松，你的决心，你的力气，你是可以很大的程度改变你的身体。这个所谓的改变的身体，不单是指它当下的质地，它当下的感觉，包含了对于整体免疫系统的提升，甚至如果要讲的玄一点的话，身体内在的一些细胞，它都像是众生一样，会对着你的呼应，对着你的态度而做反应的。然后你的这个身体，它是充满了适应力，充满了潜力的。你千万不要看轻了你这个有可能长时间被你忽略的身体，以为说它老，以为说他的体质不好。如果你透过耐心毅力，让不断的以正确的意念来伴随着你的身体，你全然有可能能够呼唤起那深藏在你细胞深处的那些潜能，
那些治疗自己的潜能，那些让他们变得更加的活跃活络，让他们是浸泡在祥和那样子的可能性。所以看一看你能不能够不要忽略你的身体，以那一种正确意向的心，以含有着正确意向的注意力渗透到你的身体，导向你的身体，伴随着你的身体。你有掌握了技巧的话，这是一个好大的一个健康的关键之处。懂得生智念的人，虽然讲不到百病不侵，但是你的身体一定会有那些超乎你想象的正面的回应的。你去贴近它的时候，那个身体它就不会老是那种硬邦邦、沉甸甸、死气沉沉的感觉，它是一个充满了雄沛能量的，它是一个有治疗潜力的，它是一个活跃的，不断的在跟着你的意志对应的那样的一个生命体。你若愿意在这个地方用功，在这个地方琢磨，它很快的会变成是一个很好的游戏场。身体跟心它是如此紧密的在互相呼应着，所以如果你对你的姿势是忽略的，是掉以轻心的，你没有不断的在练习把你的姿势变得善巧，变得端正，会变成一个很大的负担的。所以再一次的那个身智念或者身念住，不是为了专注而专注，你是为了要达到短期、中期、长期的目标，而把心放在这个区块里面琢磨着有什么样的短期的目标你可以立刻留意的呢？像是你的身体的端正的程度，尤其是如果你是一个驼背的惯性姿势上面不端正，蜷曲长时间的以这样的方式呈现于世间，它会影响你的信心，它会影响你身体能够提供给你的脑的那些有用的滋养物，它会影响你的自我的观感，甚至别人跟你互动的模式，
打起精神，勇敢地呈现自己。你这个呈现出来的自己，它不一定一定要是某一种模式的。你可能是一个外向的人，你可能是一个内向的人，你可能有你特别的特点。只要这些倾向、这些特点，它是无害的，你都能够坦然的让这样的自己呈现在世间，感觉是不需要隐藏，没有蜷曲，你是有力气能够住持，有力气能够承担。调整你的身体，你可以是大方向的，对于身体当前的这个大体的形态做调整，然后你也可以在不同的区块、小的地方、个别的诀窍去一一的琢磨。甚至有的时候，一些特殊的小技巧、小动作，它都会带来意想不到的效果。举例来讲，当你发现到昏沉盖准备要入侵、准备要盘踞，这个时候你可以刻意的提肛一下，用舌尖顶住你的上颚，你可以在配合吸气的时候刻意的伸展你的脊椎，就是让你自己的坐姿变得好像你让你的身高变得高了一点。有时候这样的一个简单的微调，这样的一个简单的动作，它马上它就能够产生出去除掉昏沉的效果。其他的小的地方，像是有没有藏在身体内部的紧张的感觉，你要怎么样很有耐心的，然后又很周边的把它去除掉，所以你身上是没有扛着多余的紧，没有扛着多余的负担的，起码你是正在趋向那个状态。如果有需要的话，你甚至可以故意的先有一点驼背，然后再去除掉驼背，再抬头挺胸，然后在这个两者交替，在这两个动作之间交替之中，更加的去分别，方便你自己分别为什么某一个状态是更帮助你的，是更能够让你的身体疏通的、端正的。如果有必要，你可以刻意的让你身体某一些地方紧起来，然后再刻意的放松，然后在两者两个状况之间交替的过程里面，帮助自己更能够体会怎么样才能够深度的放松？怎么样才能够去除掉隐藏在身体内部的一些细微的紧张感？可能你会疑惑，觉得做那么多的动作，这样子怎么算是禅定呢？再一次的，佛陀他所讲的禅定，虽然有深度的禅定这样子的选项，但是
佛陀所讲的所有的禅定，它的最大公约数，并不是你多么的无念，并不是你有多么的单一性的专注、排他性的专注。它的最大的公约数是正知正念正情。它的最大的公约数是去除掉五盖，五盖里面的散乱盖，并不表示，并不等同于起念头，或者是转移你专注的目标。全然是有可能在不断的微调、不断的转移的目标的过程当中，仍然维持着高度一致的，像是从容感，像是安详感，像是你调整这个整体状况的那个精准度。佛经里面他所讲的戒定慧互为因果，由戒生定，因定发慧，像这样这个说法在南传的佛教圈子里面往往只是变成口头禅了，实际的运用上面这三个是被切割开来的。所以那个戒律它跟禅定没有直接的因果关系，一般的南传讲话只是说你必须要持戒，你有了戒的基础，你才可以另外的去修定。有了定之后，那个定跟智慧也是切割开来的，你要出了定之后，出了安止定，进到进行定，你才能去修慧。但实际上佛陀他所讲的戒定慧真的是一体的，它真的是互为因果的。佛陀他所讲的那个戒是建立在于对于你的行为的观察，对他们的效应的评估，这个过程里面你懂得如何越来越效率，越来越省力的去达到善巧的动作，达到善巧的状态，达到离恶的状态，达到离苦的状态。那个就是佛陀讲的定的内容，它跟戒的内容是一样的。同样的，佛陀他所讲的慧，智慧的慧，它的内容跟刚刚所说的也是一模一样的。对于无常，他对于苦，他对于非我的认识，都不是一种决断立场的认知，是在对于行动的观察的过程里面自然培养的价值观，自己的自然培养的态度。所以不要轻忽了要善于观察你的行为，精进调整你的行为，不雕琢，去净化你的心，去净化你的动作。这个过程它有可能全然都是动态的，是没有关系的，只要你的心它是没有被散乱所动摇，是没有被骚动的，你是没有焦躁的，你是在安详清醒精准的状况之中在做调整，在活动着，那是禅定的。不要疑惑那样的禅定是不断的在跟你的内心互动的，那个是最快帮助你了解什么叫做苦。
抱着决心让自己的身体脱胎换骨，让那个正念它的效应散播到身体的内部，让每个细胞它都能够得益。当前那个身体呈现的方式是端正的，它是胸配的，它是轻松的，它是从容的，它是安详的，你也具备这些特质，或者是专门的留意某一个特质。不管你过去多么的忽略，多么的欺负你的身体，你的身体有非常大的复苏的能力，调整的能力，来得及的用心的留意着它，伴随着它，去把那些障碍，把那些不好的模式剔除掉，所以在接下来的修行的道路上面，你的主观的世界能呈现出来的那个身体，在帮助你的禅那的这样的身体，如果你挣脱制服着纠缠顽劣的可爱，那么担忧愁苦都粘连不到你，就像雨滴在荷花花瓣上滑落。